为什么它压缩机运转有点像在骑摩托车？感觉像是压缩机不正常的震动的共鸣声，还是怎样？温度现在调回来了，它的声音就比较好一点，算正常一点。可是当它加速在运转的时候，就很像摩托车，这是正常的吗？我先暂停录影，这样子片子会录太长。现在是26度，我等它下一次出现的时候再重新开记录。